今天这期节目，我们要聊一个你肯定听说过的东西，但你对它的理解很可能是错的。这个东西叫虫洞。在几乎所有的科幻电影里，虫洞是一条捷径，是一个把两个遥远地点连接起来的隧道。你从地球这边钻进去，从银河系另一端钻出来，省去了几千光年的路程。就这样，星际穿越里面有虫洞，星际迷航里面有虫洞，无数科幻作品里面虫洞都是这样用的。一个空间上的快捷方式，一个宇宙级别的传送门。但是今天我要告诉你一件事，这件事可能会让你对虫洞的理解彻底颠覆。虫洞从物理上来说，它可能穿越的不是空间，而是时间，或者更准确地说，一个可以被实际利用的虫洞。如果你真的用它来移动，你几乎不可避免地会发现，你到达目的地的时刻和你出发的时刻，在时间上存在巨大的差异。不是你在虫洞里待了很长时间，而是时间本身在虫洞的两个端口之间走得不一样快。这不是科幻，这是广义相对论的直接推论。而理解这件事，需要我们把虫洞背后的物理讲清楚，从头讲起。我们先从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开始。广义相对论是一个描述引力的理论，但它描述引力的方式和我们直觉上理解的完全不一样。牛顿告诉我们，引力是一种力，是两个有质量的物体之间互相吸引的力，就像有一根看不见的绳子把它们拉在一起。但爱因斯坦说，不对，引力根本不是力，引力是时空弯曲的表现。时空弯曲是什么意思？我们生活在一个4维的时空里，3维的空间加上1维的时间，这个时空在没有质量的地方是平直的，就像一张平铺的纸。但是有质量的物体会让周围的时空弯曲，就像你把一个铁球放在一张绷紧的橡皮膜上，橡皮膜被压出一个凹陷，附近的小弹珠会沿着这个凹陷的曲面滚向铁球。行星绕着太阳转，不是因为太阳在拉它，而是因为太阳弯曲了周围的时空。行星沿着弯曲时空里最自然的路径运动，这条路径在弯曲的时空里叫做测地线，看起来就像是一个椭圆形的轨道。好，广义相对论有一组方程，叫做爱因斯坦场方程，它描述了质量和能量如何弯曲时空，以及弯曲的时空如何影响物质的运动。这组方程是物理学史上最复杂、最精妙的方程之一。1935年，爱因斯坦和他的学生罗森在研究这组方程的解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件有趣的事。他们发现方程的解里存在一种结构，可以把时空的两个区域连接起来，就像一条隧道，从一个区域可以通向另一个区域。这个结构他们叫做爱因斯坦罗森桥。后来物理学家约翰惠勒在19570年把这个东西重新命名，叫做虫洞。不，因为它就像一条虫子在苹果里钻出来的洞，连接了苹果表面的两个不同点，而苹果内部就是虫洞的隧道。好，爱因斯坦罗森桥，或者说虫洞，从方程的解里找出来了，那它是真实存在的吗？这个问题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得多。方程有这个解，不代表现实中真的存在这个东西。就像方程可以给出一个负数的速度，但这不代表物体真的在往时间反方向运动，要看具体的物理意义。爱因斯坦和罗森最早发现的那个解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虫洞，连接两个黑洞。但是后来的分析发现，这个虫洞是不稳定的，而且是不可穿越的。为什么不可穿越？因为这个虫洞在形成之后几乎立刻就会坍缩，坍缩的速度比光还快，任何东西，包括光，都来不及从一端跑到另一端，虫洞就已经关上了，你还没来得及钻进去，它就塌了。这是原始的爱因斯坦罗森桥的问题。那怎么才能有一个可以穿越的稳定虫洞？1988年，物理学家基普索恩，就是后来监制电影《星际穿越》的那位，和他的学生莫里斯认真地研究了这个问题。他们问的不是虫洞存不存在，而是如果一个虫洞要让人安全通过，它需要满足什么条件？他们的结论是要让虫洞稳定，不让它坍缩。
虫洞的喉部，也就是那个最窄的地方，需要有一种特殊的东西来撑开它，防止它收缩。这种东西需要具有负能量密度，不是能量很小，是能量密度是负数。在经典物理学里，能量密度是不能为负的，所有普通物质和辐射的能量密度都是正数或者零。但是在量子力学里存在一种叫做卡西米尔效应的现象，可以在特定条件下产生负能量密度的区域。卡西米尔效应是什么？你把两块非常平的金属板放得非常近，大概是几纳米的距离，两块板之间会产生一个微小的吸引力。这个吸引力的来源是量子真空涨落，也就是真空里的虚光子在两块板之间和板外产生了不对称的涨落，导致板之间的真空能量密度比板外的真空能量密度低。这个差值就是一种等效的负能量密度。卡西米尔效应已经被实验验证了，它是真实存在的。所以负能量密度在量子力学里是允许的，不是完全不可能的东西。但问题是，要撑开一个可以让人通过的虫洞，需要的负能量总量是一个极其巨大的数字，大到远远超出任何我们现有技术或者可以预见的技术的能力范围。所以，可穿越的稳定虫洞理论上不被物理定律明确禁止，但工程上是完全做不到的，至少以我们目前的理解是这样。好，现在终于到了今天节目最核心的部分。假设我们真的有了一个稳定的可穿越的虫洞，然后我们去用它，会发生什么？这里我们要引入一个广义相对论里的核心效应，叫做引力时间膨胀，或者更广义的说，叫做时间膨胀效应。时间膨胀是什么意思？爱因斯坦的狭义相对论告诉我们，运动的时钟走得慢，你运动得越快，你的时钟相对于静止的观察者走得越慢。如果你以接近光速运动，你的时间会比静止的人慢很多。广义相对论告诉我们，引力也会让时钟走慢。你处于越强的引力场里，你的时钟相对于引力弱的地方走得越慢。地球表面的时钟比外太空的时钟走得稍微慢一点。这个效应非常微小，但 GPS 卫星的计算必须把这个效应考虑进去，否则定位会出现误差。这两种效应，运动导致的时间膨胀和引力导致的时间膨胀，在广义相对论里是统一的，都是时空弯曲的表现。现在我们来想象一个具体的场景，来理解虫洞和时间的关系。假设你有一个虫洞，它有两个端口，我们叫它 A 端和 B 端。刚刚做出来的时候 ，A 端和 B 端是同步的，时间走得一样快，就像两个刚校准好的表。现在你把 B 端放在一艘飞船上，让飞船以接近光速的速度飞行一段时间，然后再飞回来，把 B 端带回到 A 端旁边。这个过程就是在利用狭义相对论的时间膨胀效应。飞船上的 B 端因为高速运动，时间走得比 A 端慢。飞行结束之后， B 端比 A 端年轻了，也就是说 B 端的时间落后于 A 端的时间。现在 A 端显示的时间是2100年， B 端显示的时间是2050年，两者相差50年，但两个端口在空间上是紧挨着的。这时候你从 A 端钻进虫洞，从 B 端出来，你发现自己到了2050年，你回到了50年前。你从 B 端钻进去，从 A 端出来，你发现自己到了2100年，你去了50年后。虫洞变成了一台时间机器，而且这个过程没有违反任何物理定律，用的都是已经被验证的相对论效应，只是把它用在了一个假想的可穿越虫洞上。这个思想实验不是某个科幻作家想出来的，是物理学家基普索恩在1988年的论文里认认真真分析过的结论。索恩当时的论文题目其实不是在讨论空间旅行，而是在讨论时间旅行。他用虫洞来分析时间机器的可能性，以及时间机器会带来的悖论。所以，当物理学家认真地谈论虫洞的时候，他们谈论的重点从来都不只是空间上的跨越，而是时间上的跨越。那科幻电影里用虫洞来穿越空间，是不是就完全是瞎说了？也不全是，但有一个重要的前提条件。
如果虫洞的两个端口从来没有被相对的加速过，也就是说两个端口一直保持同步，一直处于完全相同的引力环境里，那两端的时间是一样的，虫洞就是纯粹的空间穿越，没有时间位移。但问题是，在宇宙的实际环境里，要做到这一点非常困难。宇宙里不同地方的引力环境是不一样的，黑洞附近时间走得慢，远离所有天体的地方时间走得快。如果你把虫洞的两个端口放在宇宙不同的地方，两端的时间就会开始分叉。更不用说，如果你要用虫洞来进行远距离旅行，就要把一个端口运过去，运输过程中就会有速度，有速度就有时间膨胀，时间的差异是避免不了的。所以从物理上来说，一个被实际使用的虫洞几乎不可避免地会带来时间位移。纯粹只穿越空间不穿越时间的虫洞，需要非常苛刻的条件，在现实的宇宙里几乎不可能维持。好，说到这里，很多人会想到一个问题，如果虫洞可以变成时间机器，那会不会出现时间悖论？最著名的时间悖论叫做祖父悖论。如果你穿越回过去杀死了你的祖父，那你就不会出生，你不会出生，你就没办法穿越回去杀你祖父，那你祖父就死不了，你就会出生，你出生了就可以穿越回去，然后又可以杀你祖父，无限循环，逻辑上彻底崩掉。物理学家们对这个问题有几种不同的应对方式。第一种叫做霍金的时序保护猜想。霍金提出，物理定律本身会阻止时间机器的形成。当虫洞的两个端口的时间差积累到一定程度，快要可以用来穿越回过去的时候，量子效应会导致虫洞内部积聚大量的辐射，这些辐射会把虫洞摧毁，让它在成为时间机器之前就坍缩掉。这个猜想的意思是，就算你造出了可穿越的稳定虫洞，在你试图用它回到过去的时候，虫洞自己会爆掉，宇宙会自动保护时序不被打乱。霍金把这个猜想叫做时序保护猜想，而且他说，这个猜想是为了让历史学家们的生活更有保障。这是霍金的幽默，意思是如果时间旅行存在，历史早就被改写得面目全非了，历史学家的工作就没有意义了。但现实是历史很稳定，所以时序保护大概是成立的。但时序保护猜想目前仍然是猜想，不是被证明的定理，因为我们目前没有完整的量子引力理论，无法从第一性原理推导出时序是否被保护。第二种应对方式是诺维科夫自洽性原理。苏联物理学家诺维科夫提出，时间旅行是允许的，但历史必须是自洽的。也就是说，你能做的事情只能是那些不会产生悖论的事情。如果你穿越回过去，你不可能杀死你的祖父，因为你的祖父在历史上没有被杀死这个事实会阻止你的行动。也许你的枪卡壳了，也许你滑倒了，也许你在关键时刻突然心软了。总之，历史会以某种方式阻止悖论的发生。这个原理的意思是，时间线只有一条，是自洽的，时间旅行只能在这条自洽的时间线内发生。所有看起来矛盾的事情都会以某种方式自动避开。这个原理在数学上有一定的支撑，因为爱因斯坦场方程在某些情况下确实只允许自洽的解。第三种应对方式是平行宇宙或者多世界诠释。如果量子力学的多世界诠释是正确的，那每一次量子事件都会产生一个分支，历史在每个分支里以不同的方式展开。时间旅行实际上是穿越到一个平行宇宙的过去，而不是你自己这个宇宙的过去。所以你杀死那个宇宙里的祖父，不影响你自己这个宇宙里的历史，也就不产生悖论。这三种应对方式目前没有一种被实验证实，都是理论上的讨论。但这些讨论本身是非常严肃的物理学，不是玄学。它们都建立在广义相对论和量子力学的数学框架上。好，我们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说，就是虫洞和黑洞的关系。最近这些年，物理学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进展，叫做 ER 等于 EPR 猜想。ER 是爱因斯坦罗森桥
也就是虫洞的缩写。EPR 是爱因斯坦波多尔斯基罗森，这是量子力学里的一个著名的量子纠缠思想实验，描述了两个粒子之间的非局域关联。2013年，物理学家马尔达塞纳和萨斯金德提出 ER 等于 EPR， 也就是说，量子纠缠和虫洞在某种深刻的意义上是同一件事的两种描述。两个量子纠缠的粒子，它们之间的纠缠可能对应着一个连接它们的微观虫洞。如果这个猜想是正确的，那虫洞不只是一个宏观的时空结构，它可能是量子纠缠这个最基本的量子现象的几何表现，是时空的基本构建单元。这个想法把量子信息和量子引力深刻地联系在了一起，是目前理论物理学最前沿的研究方向之一。ER 等于 EPR 目前还是猜想，但它已经催生了大量的研究成果，包括前面提到的关于黑洞信息悖论的进展，以及对量子引力的新的理解。有些物理学家认为，时空本身是由量子纠缠编织而成的，虫洞是时空结构里的一种纠缠桥梁。这个观点如果成立，那虫洞就不只是一个奇特的时空结构，而是时空存在本身的基础。当然，这些都是非常前沿的，尚未完全确立的理论，但它们的方向是真实的物理学研究方向，而不是科幻。好，我们来整体梳理一下今天讲的内容。虫洞是爱因斯坦场方程允许的一种时空结构，连接时空的两个不同区域。原始的爱因斯坦罗森桥是不稳定的、不可穿越的，因为它会立刻坍缩。要让虫洞稳定可穿越，需要具有负能量密度的奇异物质来撑开它。这在量子力学里不被完全禁止，但在工程上目前是不可能实现的。可穿越虫洞的最重要物理效应不是空间上的跨越，而是时间上的位移。通过相对论的时间膨胀效应，一个被实际使用的虫洞几乎不可避免地会让两个端口产生时间差，从而成为一台时间机器。这不是科幻，是索恩等人在1988年就认真分析过的物理结论。虫洞带来的时间悖论问题有霍金时序保护猜想、诺维科夫自洽性原理、多世界诠释等几种应对方式，但没有一种被实验确认，是目前仍然开放的问题。最新的 ER 等于 EPR 猜想把虫洞和量子纠缠联系在一起，暗示虫洞可能是时空结构的基本组成部分。我觉得虫洞这个话题最值得说的地方，不是它有多酷，而是它告诉我们一件事：时间和空间在广义相对论里是深刻地绑在一起的。你没有办法只穿越空间，不动时间，就像你没有办法在地球上只往东走，不改变纬度，因为地球是弯曲的，时空是弯曲的。你在弯曲的时空里移动，空间和时间会以出乎意料的方式混合在一起。科幻电影里那个简单的空间传送门，一脚踩进去，另一脚踏出来，空间变了，时间没动。这在物理上是一个过度简化的图像，真实的物理要诡异得多，也深刻得多。好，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我是李一杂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